呀，明花。老师，你起来，你看我跟小迷糊唠会儿嗑，你看，小迷糊坐好了，来问你啊，老师。来，小迷糊，小迷糊来问你啊，小迷糊问你，来，你坐好了，坐好了，迷糊，你说我这是两只脚怎么穿对？迷糊，你看看，来，这两只脚怎么穿是对的？它怎么穿是对的？三个，不许拿啊！迷糊，你坐好了。来，小迷糊，你告诉我，老爷这两只鞋怎么穿是对的？你替老爷摆一下子，迷糊，怎么穿对？啊，这个脚，这个应该放哪儿？这个脚，哎，这孩子怎么比曹操跑得多快呢？小迷糊，我先让小迷糊摆一下子呢，你瞅瞅，完了，完蛋了。这回完蛋了，这回直接把我的鞋蛋子叼到狗窝里去了。小迷糊，塞吧，去把拖鞋给我拿过来去。塞吧，拖鞋给我拿过来。你看啊，老大爷跟老大爷跟老虎妞干仗，你看小老四拉偏架，你看不着，看不着，下面你们看不看小老四拉偏架？你看着啊，虎妞和老大在这干仗呢啊，看着啊，他俩在这玩呢，看着吗？老大拉偏架，老四拉偏架，你看着啊，老四拽着老大的腿看，老四拉偏架，他不拉虎妞。点点亮，家人们啊！点点亮，第三点点到三。三个推我抢过来，三个去，三个过来，来，三个你过来，三个过来。明花，这个凸鞋你给老，你看，老爷现在光脚，明花你看看，这他妈脚谁给我挠的？你看看吧，我没有拖鞋能行吗？你看这脚谁给我挠的？啊，那边的，正常这应该打疫苗啊。迷糊，给老爷穿上来。迷糊，你把鞋给老爷穿上，谢谢迷糊，老爷谢谢你了，好不好？迷糊蛋子，操你哥的，你他妈别咬我，迷糊，你傻吧你？别咬着我，给我老爷穿上来，给老爷穿上，迷糊来看，迷糊听话，迷糊给老爷穿上，好，迷糊好，迷糊蛋子，哎，好，迷糊，好迷糊啊，哎呀，哎，迷糊蛋子真乖。真乖，迷糊蛋子，这双眼睛长得真好看啊！迷糊，你是不是老爷？你是不小迷糊？你是不是喜欢老爷脚丫子的味儿？小迷糊是不是喜欢脚味儿？你闻闻，来给你闻，你看看，操你哥的！你别呲牙，迷糊来，闻闻香不香？中指、食指看看香不香？迷糊啊，香吧？你看看。你别给我咬坏了啊，跟你玩一会儿行，你给我咬坏了我跟你说就过分了啊。我跟你说别蹬鼻子上脸啊，迷糊啊。别蹬鼻子上脸知道吗？啊。为了个拖鞋，为了个拖鞋你老
为了个拖鞋你都不认你姥爷了是不是？啊？姥爷一把屎一把尿把你拉扯大，我一把屎一把尿把你拉扯大，你就这么对我呀？迷花，你就这么对我呀？闭嘴！来来，明白。啊，给老爷穿上啊！好，明白。好，明白，给老爷穿上啊！好，明白。明白，给老爷穿上来，给我穿上，明白来，快快，行，听话，听话，明白。好，明白蛋子啊！好，明白蛋子，老爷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明白来，来快，咬坏了，我他妈一拽就坏。那我得穿拖鞋呀，咬坏了，我他妈家里没拖鞋了，我家里总共就这两只拖鞋，还都是左脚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总共就这两只了。拿来，吐，好了，明白，好了，明白，好了，明白啊！哎，明白，这个给我呀，来，明花，你快听话了，老爷没有拖鞋了，快听话来，明花听话，听话，脱，明花脱了，明花，吐了，我。吐了，明白啊，好了，放你哥的明白啊啊，完了你他妈咬我拖鞋是不是啊，让你咬我拖鞋啊！你看我他妈这，我他妈揍你吧！啊，我啊啊！你是不是心里没数？梅花，我问你呢，你是不是心里没数？啊？问你是不是心里没数？啊？操你妈的！我今天我不拍你，我是你姥爷吗？啊？我不用这板砖，我拍你，我都不是你姥爷啊！走。拍你吧，啊！改脾气，气死我了！怪你，不怪迷糊，是你撩他。我啥时候聊迷糊了？家们，你们是从头开始看的吗？我啥时候聊迷糊了？我啥时候聊他了？刚才你们说，我给你们看看啊，家们，刚才你们说啥？说三月天你穿的鞋穿反了。我说迷糊啊，你过来，迷糊你过来，迷糊。你看老爷鞋穿反了没有？我就那么一下子，小明把拖鞋就给我叼跑了。我啥时候撩着他了？
我粮食他干啥呀？小明给我开支啊！